光明势力银河联盟的飞船是用等离子体做的，很高级，需要靠磁场来帮忙，才能随便变成各种形状，而且几乎完全隐形，你基本看不见它。小灰人的飞船完全不一样，他们用地球上我们这个三维世界的普通材料做的，叫记忆合金飞船。这种合金很神奇，弯折了还能自己弹回去恢复原样。因为是用我们这里的材料造的，所以没法隐形，你随时随地都能看到他们的飞船。历史上，小灰人跟人类偷偷合作过好几次，秦始皇那个年代就跟他们有联系。越王勾践那把出土的剑特别有名，折弯以后还能弹回去，就是因为用了小灰人的记忆合金技术。希特勒也跟他们合作过，他很多先进技术其实都是小灰人给的。小灰人来到地球表面的时候，总是故意装得很穷，很可怜，就是为了骗我们人类相信他们，信任他们。其实他们和高灰人一样，都是克隆出来的，带着细胞的外星生物。古时候的人早就被这些负面外星人骗过。那句老话，天上不会掉馅饼，掉了馅饼也不会砸中你。现在很多人以为是说好事不会落到你头上，其实古人不是这个意思。古时候没有飞碟或者 UFO 这些词，他们只能用馅饼来比喻天上飞来的那些圆盘形的东西，那东西特别重，真的掉下来能砸死人。但古人被骗了，以为天上掉下来的是好东西，其实都是负面外星人飞来搞鬼，欺骗人。所以古人用这个说法提醒大家，天上那些馅饼其实就是飞碟，别信，他们重的掉不下来砸你，但本质就是骗局。负面外星人用这种方式骗了古人很久。